拜登跟瑞士奇克已经停牌两年的恒大，今天重新开盘，一开盘就完蛋了，完全不能止泻，他一下子完全兵败如山倒，一下跌掉将近九成的市值，他现在只剩下一成多，而且现在可以看到，恒大根本就像台湾的鸡蛋水饺股，这只股票看起来已经没有未来了，而且现在恒大的这个状况有可能冲击到了香港的四大家族。我们之前讲到香港四大家族里面长实的李嘉诚，他现在的房子打七折卖掉，后来我们看到了恒基的李兆基，他们现在他们的家业打四五折卖掉，而现在全部关注的是郑裕彤，你的新世界这个在港剧里面常常出现的家族，你现在看到在整个香港的商办或者在香港很多的卖场里面都有他们的一个产业，可是没有，现在他们的产业也传闻说出了重大的问题，也出现了一些抵押的状况，而更有趣的或更耐人寻味的是，现在这个郑裕彤的家族跟恒大有千丝万缕的关系，而这个千丝万缕的关系当恒大整个垮掉的时候会不会冲击到香港，冲击到香港的四大家族呢？好，在这一段里面资深媒体人瑞德也加入我们的讨论，瑞德你好。大家好。好，所以刚讲到已经停牌两年的恒大今天果不其然一开盘狂跌，今天香港股市是涨的，对，香港股市可以说是利多，我死下去了，北后灯都进去了，对，好不容易今天小小的涨了，可是没有想到恒大一下跌到八成多，将近九成的市值。没错，恒大在前一阵子公布他的财报，还有公布说他目前的账上的这个负债是十点多兆台币嘛，对，就没想到他今天终于复牌，就是开始在香港交易。第一天的时间里面，宝姐他一开盘的时候，中场下跌了大概78.79%，几乎跌掉了八成。他的市值哦，就是你买下整个恒大，只要188亿元就可以买下恒大。那大家看到这个数字完全傻眼，为什么？目前恒大公布了它的总负债是2.3兆人民币，对不对？它的资产1.7兆人民币，对不对？也就是说，它资不抵债，账上资不抵债，你确定了？3兆台币，就没想到它今天的股价市值只有188亿，所以看起来它绝对还不了。那还不了，不止它这样哦，恒大汽车也是暴跌，另外一个包括说恒大物业也是暴跌，所以看起来跟恒大有关都暴跌，恒大几乎是非常糟糕。那你知道，事实上四大就是因为恒大非常惨，对不对？那我们想起来说，其实它也波及到了香港的四大家族，其中一个叫做新世界家族，就是郑裕彤家族。你说郑裕彤家族对跟恒大有关系？对，为什么它跟恒大有关系？等一下我们再跟大家讲。事实上，恒大在2009年要上市的时候，郑裕彤曾经花了钱去买这个恒大，让恒大能够上，能够这个交易。就没想到后来呢，恒大壮大之后，他又买了非常多新世界的股票，那新世界的这个房地产，那新世界好不容易套现走人了、啊，就没想到现在恒大又往下坠。对，现在看起来他们千丝万缕的关系，让整个新世界事实上也陷入一个可能会陷入到一个麻烦的这个局面。好，我们刚才讲到的李嘉诚刚才讲，我是要打七折卖掉，打七折卖掉，我会被蹬很筋。对，不然你蹬很筋，我刚才讲的兆基，也就是恒基李兆基，对，我也是兆基，基本上财务还是好的、哦。对，我只是想说，我把现金收过来，可能未来看回未来。可是现在郑裕彤的新世界比较麻烦。对，郑裕彤的新世界是他的财务有问题吗？对，没错，我们事实上刚才宝姐讲到这个。李嘉诚呢是打七折卖，那另外一个李兆基呢是打这个四五折卖他的这个物业。但你知道，实际上现在更大的麻烦是，传言有一个公司，他们这是他们中国这个中国还有香港媒体网络上在传的，他说某一个超级家族，超级家族，对，超级家族，当然他没有点名是谁，他说呢，他们现在有一个这个方，有一个方案，就是说他们旗下有一些房地产的厂商，有一些房地产的东西呢，他们把它弄成是说把它抵债，就是说，我现在没办法还你钱，没关系、哦，但是我把它弄成是债务，就是说，我现在呢，我要登很金，但因为我也卖不掉，所以我登很金，我跟你宝洁借钱，我用我的房地产抵押给你，那不是垃圾债券的感觉吗？抵押给你，那我的一年付你10%-12%到11%-12%的利息付给你，所以这摆明是什么？他流动性出现问题，他用他的这个物业流动出问题去抵押之后跟你借钱来，所以很多人就说啊，这个家族大概可能会出现财务危机。那当然他没有哪个超级家族，他没有点名是谁，但是现在其实市场上就是说有三个，他荃湾的这个字母广场，还有荔枝角的这个好意头的这个写字楼，还有长沙湾的这个大老虎，这三个呢都是新世界的新世界，所以现在就说可能是新世界出了问题。当然新世界马上就出来说，那我们绝对没有这个问题。
新世界压力大到对两度澄清，他说，欸，有人在社交媒体上面也不实的广告，认为某地产的这个不实的传言，他说我们完全都是假的，他说我们要救，他说那是虚假误导，我们要对执法部门举报，还有咨询法律意见，考虑是否采取更进一步的行动。所以看起来的话，他真的对大家就说，欸，我不是我这样的状况，可问题是香港的媒体去整理出来。以目前为止来说，新世界他们的资产负债的这个比例来说的话，它的这个负债占整个资产比例46%，的确是香港所有的公司里面相对比较高的。哎，所以它是四大家族里面最高的。对，你看，哎，长期根本没有什么负债，啊。对，所以大家变成说，你看恒基地产有没有都很低啊？24%，它是特别明显比较高的。所以现在大家就说，哎，它真的搞不好会出现问题。那为什么出现问题？第一个，他过去跟恒大绑得太深不说，而且他现在跟中国房地产绑了挂钩挂得太深。另外一个，他旗下有个叫周大福，周大福也跟中国周大福是他们家的，对，也跟这个中国的内需又绑得很深。因为我们现在讲到的，整个香港等于说这两年来最火热的时候，对，街上都是周大福，对，整个中国的团来到了香港，对，去哪里？去周大福，对，去周大福买钻石，去周大福买黄金，对，就现在。中国人不来了，对，而且他在中国内地也关的非常多，所以那边他的周大福现在目前为止也陷入一个大麻烦的局面。好，所以呢，因为你跟中国绑很深，所以我们前一阵子不是这个去之前的时候，不是中国要求四大地产，你给我捐地吗？就四大家族。对，为什么当时是郑裕彤捐最多？他几乎是捐了约莫是这个三百万平方公英尺，大概折合是2.7万平方米。为什么他捐最多？它这个价值是好几十亿港币，为什么？就因为它跟中国挂钩最深，哦，中国一个点名要你，你就只能够卖。那因为它在中国的产业最多。那时候捐的时候呢，其实那个李嘉诚啊，或者李兆基捐的其实都很少，就是郑裕彤被要，他们家族被要求捐了很多，就是因为你跟中国绑得太深。当时前几年的时候还比较好，但问题这两年下来之后很糟糕，就现在全部你不但捐了那么多地，现在你这个。在中国的房地产套住你之后，周大福又套住你，现在变成是他变成是压力最大的一个家族。所以说，跟中国等于说关系越深的，现在麻烦越大了。对，宝姐，我跟大家讲，实际上这为什么会有今天这个麻烦呢？我们必须说，这个所谓郑裕彤，他还其实是厉害的，是他的儿子不争气，啊。为什么是？我就说中国这个香港四大家族里面来说，他们老三干还在的，绝对都很厉害。比如说，你说像这李嘉诚，他这个运筹帷幄，2013年就推出了，然后去买香港，然后现在又回到中国，哇，他的操作真的相当神。李兆基也是一样，李兆基在的时候，他就要求他下面的，哎，不要去买中国房地产，但是他的儿子接班之后就开始在买中国房地产。那郑裕彤也是一模一样的局面。那郑裕彤他2016年过世之前，他其实一直不是很赞同增加中国的房地产。哦，他甚至之前还卖了非常多中国房地产。你说郑裕彤？对，他在的时候，那为什么这样说？这个我不是讲吗？2008、2009年的时候，这个恒大遇到这个金融危机，遇到金融危机的时候，郑裕彤出手去救恒大。他们有一个叫大地会，大地会的时候就是以郑裕彤为主，他找了很多刘銮雄一大堆的富豪去买了这个恒大的股份。恒大让他上市之后，恒大就一飞冲天。恒大一飞冲天，你知道2015年。哦，所以恒大有今天，对，许家印能够这个所谓的身上这当凤凰，是郑裕彤在后面推他一把。郑裕彤、刘銮雄这些人帮他推了一把，还有杨受成等等。就在2015年做了一件事，当时恒大市值非常大的时候，只要你知道恒大做什么事，他去把这些香港富豪在中国的地盘把它买过来，而且是高价买，你说转给，对，他当时你看恒大2015年的，他买了600多亿的港资，买了15个项目，600多亿是人民币哦，他买了这么多，这我很多人就说这也是今天困死恒大的原因之一，因为你当时是高价买，他当时买了之后有包括说像刘銮雄买了很多，那另外一个是郑裕彤。这一头也从恒大的时候套了300多亿回来，所以他不就跑了吗？对，都已经比当初要赚非常多了。好，所以他照理说他应该是不要，他已经离开，对不对？对。可是问题就惨在他的接班人，他的接班人，他儿子叫郑家纯，他的这个孙子叫郑志刚，他们说什么？他们就要开始去买，他就开始在郑志刚的主导下，新世界重新在中国内地大胆布局啊！欸，他爸爸好不容易跑掉，对，好不容易等于说。我全部转手卖给了恒大，对，就是我一手扶着恒大，对，我右手把资产卖给你，对，我在中间套现了300多亿人民币，跑掉了以后你又跑进去，对，所以李嘉诚很厉害，他就忍住不要，可问题是
郑裕彤的后代，他就开始去买，所以他当时买了非常多案子，还有杭州望城一个什么98亿的地皮等等。短短几年，新世界跟周大福在内地投资金额就超过当年套现的300多亿，300亿又回去了。所以这就变成是说，为什么今天会困死这个新世界，很大原因是他又投资了非常多在中国，而且比他当初跑掉金额更多，那就套死他。那这样他还甚至刚才说，哎，我非常看好内地啦。然后这个2015年出售，他说啊，我们不是要学李嘉诚啊，他说这不是企，不过是企业的政策而已。但是他现在又回头过来买，所以现在这些反正2015年他爸爸卖掉的时候，对，他说只是他们的策略而已。对，那他说，哎，我跟李嘉诚不一样，我还是很看好。就没想他又买了之后，现在这些都变成是套死他的关键因素。啊、好，那这样我就讲，所以中国房地产不是套死中国，还是套死香港？对，好，那我们讲。这个李兆基也很厉害，但是他之前都不要买，所以他的儿子李嘉杰跟李嘉诚呢，他们两个就开始去买这个内地的这个楼盘，而且呢，他们买的时间是比较晚，他们从2020年才开始进去，虽然他们时间比较晚，可是问题是这些晚进去布局的时候，现在他们账上也非常多，这些恐怕也会变成是拖累他，所以你看为什么他要4-5折去卖他的这个商用不动产嘛？对，所以他也是想要多一些现金回来。他跟李嘉诚不一样哦，李嘉诚你要说他是现金吃紧，不是。现在李嘉诚的用意是什么？他探看中国，你的这个官方的立场是什么？我降价个7折，这样是看看，他是试探性的比较多。但是李兆基打投石问路，对，李兆基打4-5折，这个就比较不一样，因为你打的折数很高，你就是明显要赚灯很金。那你更不用讲，人家传出说新世界你是用这个跟人家用你的房地产抵押去借钱。哇，这个压力更大，所以他都为什么？所以现在四大家族还是李嘉诚最厉害，当然他最厉害。那另外一个就郭德胜家族，郭德胜家族为什么没事呢？因为他们三兄弟在内斗，根本没时间去布局中国，所以变成是他们好受伤程度比较少。所以显然是新世界你在这几年大局布局中国之后，再加上李兆基家族也去布局中国，所以这两个家族，我觉得目前我们要观察他们接下来的财务这个压力的这个情形。而且现在对于香港四大家族，还有一个更可怕的是，对。香港的股市真的已经出现流动性的问题了。没错，刚刚讲出现流动问题的时候，我今天给你减印花税。对，可减印花税，今天是快涨哦，是，但是慢慢又跌下来哦。对，所以它的效应看起来是有限的哦。对，还不止如此，现在中国还做了一个规定，你现在你如果大股东，你要卖股。对，是被禁止的。对，事实上，中国我就讲，中国股市一直喋喋不休，对，我们就讲胡锡进都说，哎，这个我们可以把中国股市视为是一个明星的这个代表。好，中国官方果然是胡锡进，果然是知道中国的立场，所以中国在昨天马上就施出三道，我觉得他是打的3剂强心针，哪3剂？第一个降印花税，第二个是说你这个 IPO 我新的股票了，我不准你发行。第三个是大股东你要卖股的话，我不准你卖，不准卖股票。所以现在等于是三个这个所谓强心针打下去。今天的中国股市，我觉得它表现的其实没有很给力。那更不用讲香港股市，所以这告诉你什么？搞不好这强心针打完之后呢，中国股市如果将又回到相对的这个往下跌的过程里面，告诉你什么？这北后灯也没有用。对，告诉你中国经济恐怕真的遇到非常非常大的麻烦了。好，所以董事长刚刚听思聪讲说。香港四大家族姜还是老的辣，四大家族过去都有跟中国交手的经验，所以刚刚讲的李嘉诚啦、郑裕彤啦、李兆基啦，哎，这些人在中国能赚钱就赶快跑了，他们的下面子孙跑不掉就完蛋了。不，这有个基本情势大家要搞清楚了哈，就是我们知道现在目前中国情况不好。那不好的原因是什么？就是因为这个所谓的土地财政跟房地产经济。啊，那现在目前卡死了，对不对？卡死了，目前政府什么态度？目前政府好，你看到没有？恒大要挂牌哦，挂牌什么意思？那恒大这个公司到底是什么公司？什么公司？你不是写了资不抵债啊？资不抵债，这是什么意思啊？要倒闭了吗？已经倒闭啊！他妈，已经倒闭的公司给我挂牌，你知道什么意思吗？什么意思？不懂。他要维持你就是 ICU 啊，插管嘛。为什么要给你 ICU 插管？谁给他喂打营养针给他？政府在救恒大，啊，政府救恒大干什么？干什么？我跟你讲，他不是要把你公司救起来，这公司已经倒了。他现在要把你一个事情保交房，一些中小型消费者。你别说我让你不能死，你想死都不可以。你要给我房子给我盖好，你要让我这些年轻的这些手头族。这刚刚买的房子现在交不了屋的这种，你给我盖完。对，你给他，我现在那我就没钱呢、啊。没钱，他给他借他钱，他借他钱，他专款专用，专款专用。可是专款专用，他会不会真的专用？他不见得，偷鸡摸狗还是干嘛？对不对？然后第二个，
你这种东西会延伸到谁？延伸到金融机构啊。所以很多这些所谓的这些所谓中介新的金融机构开始倒了嘛。对。他把这个部分也挡住，也融资，所以让你上市，让你活动。那你活动情况之下，你给 game 就靠钱，你从股市可以吸一些钱回来。他透过这个股市的钱活络的话，你脊椎钱会 cash flow， 你会 liquidation， 你会在这边循环的话，比他政府单方面这样直接硬撑要好。所以我这样讲，结论就告诉你，恒大是一个已经倒闭的公司，但他有政府的任务在里面，不能倒。那你中国还可以这样干？对，但是这政府，所以恒大是个标准的一个概念。你说，然后你再看，再一个问题，你认为他很在乎这个事情吗？因为这个事情发生，我们现在谈了大概有几个礼拜了吧。对，你有看到习近平有对这个有讲话吗？没有。你有看到中国这个央行或是说李强有真的很烦恼吗？他不在乎吗？不在乎恒大吗？不要说不在乎，这个讲很过分啊。我不觉得北京政府很担心有什么金融风暴跟经济风暴的问题吗？他怕吗？他不怕吗？我跟你讲，你比较一下，以前胡温时代比较怕，他现在习近平不怕，为什么？为什么？没有挑战者啊！我叫皇帝了嘛！你看他最近听说他从国外回来，对，他要回北京吗？他去新疆，他跑新疆去了，他干嘛不鸟你这个鸟事？我跟你讲。他就叫别人去干了，他不干这个事情，因为现在有个条件大家搞清楚，就是习近平的权力大到没有人可以挑战他。对，好，那这个结论如果我们做出来的话，请问你他怕出事吗？他不怕嘛，没人可以取代他，没人可以挑战他，没有人敢挑战他，取代连谈都不要谈了、啊。那老百姓的生活怎么办呢？所以他就把年轻人该救的部分，他定点的把他救起来。因为他很清楚知道，我问你很简单的、啊，这个土地财政跟房地产经济是不是习近平干的？不是啊，因为四十年就这样干下来了，他还觉得说老子倒霉，帮你开屁股嘞，他的心态跟你不一样。对，他为什么要负责？难怪他们又骂邓小平，又骂这个江泽民，又骂胡锦涛，又骂温家宝，你们搞个烂摊子让我来接。但事实上是，但是这个烂摊子的造成的原因，噪音有很多背景的造成，因为没有用土地，因为中国有特有的户籍制度跟土地制度，你没有用户籍跟土地这两个工具的话，你的地方政府就没有办法产生所谓的土地财政，因为中国的地方政府有50%的收入，当年是来自于售地收入嘛，卖地，他卖地才能够去发薪水，才能搞建设，他才能够再搞 GDP， 所以它是一个循环下来的，循环到了时间到了，该爆了就给你爆了，他不怕你了，他怕个屁呀、啊！对，他根本不怕你，不要搞错了，不怕你。我刚刚讲，大家看清楚，因为他习近平是习皇帝，所以这些狗屁事，我跟你讲。没人挑战他，他鸟都不鸟你。他跟你讲，他赶紧给 game 出力了，他根本不甩。而且现在在中国，他已经完全控制了，完全控制住啊！你有看到？所以我就请问你们大家嘛，有没有人看到北京中央政府很害怕，会很紧张？你看我们台湾一旦发生一个银行挤兑，那多可怕、啊！那调查局也来了，检察官也来了，然后他这一大堆人监控的啦。因为当年你记不记得？还有宪兵队跑去农会去搜索了，是他什么？他两个根本没逮记者，不准领钱，这个问题解决掉了。不准领钱，大股东不准卖股，对，而且所有东西要在我眼皮底下做，土地不准降价，房地产不准降价，终于解决问题了。然后你说衰退怎么样？衰退我今年有多少？还有2%多，4%，还有4%多成长率的国家。在全世界里面，你找几个给我看看？这老百姓可能生活不好容易啊，没饭吃啊。那个没关系，不重要。不是，没关系，慢慢来。那饿不死嘛？中国几千年来没有饿死过老百姓，没有饿死过很多人。政权有垮吗？没有，没有垮嘛。所以他不怕，他十四亿人口，他根本就不怕你。对，理由就是我刚刚讲的，在习之前的政权，从毛泽东开始。都有人检讨，都有人造反，都有人拿出来吵架，对不对？只有习没有，只有习一个人没有。那习的地位如果稳固的情况之下，他为什么进步？你告诉我，
他为什么要改善？对，他不要嘛，他就可以拖嘛，他知道这个事情一党独大，一人独大就不用动了。对，这就是独裁政府一个当皇帝的好处嘛，而且他把这个整个事情论述得很清楚，这是他们干的，我帮你收拾善后，然后你给我乖乖的听我的。对，所以他听我的那什么，你们发现一个新闻叫做粉饰太平。我讲个最客观的嘛，到目前为止估计中国还有4%的成长率嘛，那你把全世界给我找几个国家有没有？台湾多少？1.9%。对，他比台湾好，你不要搞错了。你又说大陆生活不好过，他比台湾的成长率要高，你说大家搞清楚。好，体会。另外一个是，哎，中国现在也是吵得沸沸扬扬，而且连 Newsweek 很多的国际媒体都报道了。现在看起来，那个潜艇是真的，那个洞九三，而且是最新完成的洞九三，而且连洞九三有哪些人。现在都被公布出来了。对，现在情势好像比较明朗一些啊，因为慢慢的一些讯息出来，因为这个讯息是什么东西？而且说最关键是，美国的不死凤凰 WC-135 都来了。没有错，这个讯息出来是说随时通报中央军委会，到底整个情势变成怎么样啊？那他说哦，这是可能在连云港的外面这个地方，而且刚刚连云港附近也是有很多风暴，海上风暴存在。连云港。对，然后他说哦，所以是在。台湾的北边不是南边，对。然后这个舰长叫做薛永鹏哦，有可能也是跟这些战士们一起上升在海里，也不一定哦。目前可能推估有22军人，还有7学员、9学生、17阿兵哥，可能一起上升在这个地方。所以这件事情的确是有，那也可能就是说，它不是远洋的作业，就是在近海方面的作业，然后造成那到底什么原因呢？它里面有提到说。机械故障主要是考核的原因，机械故障，然后被标锚铁链勾住，导致于舱内的泄压，这个泄压上浮缓慢，所以又加上连云港的附近的暴风雨，所以也造成抢救的困难。事实上，美国也派出了一架 WC 这个135啊，因为我们知道 RC-135 它是专门在截听那个所谓的潜艇以及一些军方军舰之间的一个联通记录。那 W135 在干嘛呢 ？W135 是专门在侦测大气层中，还有包含海上是不是有释放出放射性物质的东西。那这一艘这个伤级的潜艇，如果有核危机，或者说有核子试爆任何的可能时候。WEC-135 就会出来了。对，那 WEC-135 它这个航机是从马来西亚这边开始往南海飞上去之后，经过台湾海峡，然后飞到日本的加索纳基地。所以整条沿线来讲的话，它不是从台湾的东部海域飞过去，它是从台湾的西部海域，也就是台湾海峡这个部分来讲穿过去，去侦测说到底这沿路上面有没有所谓的放射性物质啊？所以更加可以证明一件事情，这些事情可能就是真实的事情啊，真实发生的这个海上船难事件。真有这种事情？对，那这样的话，因为你而且他还讲说。这一艘船舰非常怪，这艘船舰才刚刚打造完成，还有它上面的人非常的厉害，因为这上面的人都是未来中国潜艇的关键人物。对，那为什么呢？因为你知道，我们之前有在节目当中讲过一件事情，就中国它现在为什么船越造越多，然后它的这个解放军的军官啊，也就是说能够担任舰长、副舰长或者是重要官员的这样的一个训练啊，事实上已经有发生断层的现象。哦，所以他趁什么东西？假设这艘船一出去的话，马上好几个重要的官员，未来可能担任舰长的、潜在舰长的，或者是相关的这个高级官员的，都一起出去一起演训，同时受训，同时受训，受训完之后再分发到不同的船舰上面去。所以这一次来讲，听说包含这个舰长薛永鹏之外，另外还有7有可能未来是高阶军官的这样的一个，是未来的舰长养成班，越南舰长班或是副舰长养成班同时训练了。所以这也就是造成整个中国解放军的一个。这个什么重大损害的这个概念，所以变成说这艘船它不是单纯只是因为机械故障的问题，而且要看到中国在解放军的养成计划当中，这个培养计划当中也遭受了很大的损失啊！而且连刘斯辉格都专门的报道了，是那所以有很多 Twitter 上面还有很多重要专家都已经把这个相关的细节啊拿出来。那这一次习近平从南非回来之后也没有直接马上回到北京哦，也跑到了这个新疆这个地方。那你看到新疆地方难道是要维稳或干嘛吗？你看到他找哪些人又过去了，包含国安这个所谓的国安之前国安部部长陈文清，还有这个公安部的这个他最信任的
王小虹，还有一个就是重要的，就是军委会副主席也跑到这个地方去，有可能还有在处理很多其他事情，包含我还认为跟火箭军还是有关系的。所以这整个来讲的话，真的今年中国流年不利啊，常常解放军内部来讲，除了经济问题之外，解放军也发生了非常多的事情。好，瑞德，你讲说这个潜舰不可非要非同小可。第一个潜艇下去，而且这么多重要的人，你怎么可能在整个底下沉没？底下沉没的时候，你怎么可能没有赶快的援救？然后呢，就做让，这些人就全部没有了。而你说中国解放军，你刚刚讲到，从他的火箭军，刚刚讲的他的后勤指挥部，一直到现在，有点群龙无首，整个都乱掉了。对，没错。为什么会怀疑这个所谓的核子潜艇啊？中共的核这个潜艇呢，过去发生过事情啊，那么大概都是核都是这个等于说柴油电力的这个相关的潜艇啊。可是问题是，这是第一次有所谓的核子潜艇出事。那么为什么我会一再认为说这个事情啊，绝非空穴来风？因为很简单，因为如果这个事情是假的，在第一时间，中国国防部啊、这些相关的单位一定会出来否认。一定会口诛笔伐，然后呢，言辞这个斥责，就没有之外呢，事实上，那么我们包括台湾呢，有一些这个等于说军事专家都会把一开始的这个所谓的核子潜艇呢，锁定说认为台湾海峡不可能，是不是这样？台湾海峡不可能，我上个礼拜已经在节目中讲过了，台湾海峡不是完全不可能没有潜艇的，要不然汉光演习我们如何在安平外海逮到那个中共的这个等于说柴油电力的这个潜艇吗？我们在安平外海找过中共的潜艇。我问你，如果真的是那么容易就发现，那么容易就抓到这个中共潜艇，那为什么会只有那一次真正把它逮到活逮嘛？那一次是因为我们的反潜的直升机，它本来应该在澎湖的外海，结果它在澎湖的外海跟安平外海这边绕一圈了以后，正准备返回基地，结果它的直升机上面的这个磁性观测仪叫了，磁性观测仪分成不同的等级，那一天叫的等级是最高，什么意思啊？我这个反潜机经过下面，如果有潜艇有金属物的话，它就会根据它下面的金属物的那个这个含量有多少，它会有不同的等级，来到最高级。他们不相信，再绕一圈，绕一圈又叭叭叭叭叭叫的最大声，又赶快用无线电呼叫所有台湾的反潜机，所有能够看的那个军舰全部都来，把它围的，你知道吗？那个柴油潜艇，你48个小时、几十个小时没有上来的话，你就GG了嘛。还要换气。那一次本来要讨论要不要把它给俘虏，因为他如果不上来，就大家全部都没有空气，就都死光了嘛。所以那时候李登辉还透过陆委会通知中共说，请问贵单位有没有潜艇失联的状况？要赶快通知哦，否则的话，我们有这个发现一个不明潜艇在台湾海峡，在我们这个安平外海哦，我们将予以俘虏。他们一开始否认，到后来撑不下去了，撑不下去以后呢，他们主动承认说他们有失联一艘柴油潜艇了，能不能麻烦贵单位就台湾当局帮我们找一下，你知道吗？所以后来李登辉笑一笑了以后呢，才网开一面，让这个潜艇从那一面逃出去，然后最后浮出来啊，终于救了他们嘛。所以台湾海峡有没有中共的潜艇来？有啊，没有的话怎么会有这个安平外海差一点俘虏中共的潜艇嘛？不过不要太把那个单位呢，那时候我就认为不要把它锁定在台湾海峡，为什么呢？因为它很可能在台湾海峡以北或者是台湾海峡以南嘛。要不然我问你嘛，这个可以侦测大气中的那么相关的核辐射的这个 WC-135 它来干嘛？它来干嘛？有人说是为了这个找北韩来的，北韩还没有试射啊，它来干嘛？它一定有特殊目的才要来的啊。那包括这个WC-135 真是没有，它不会随便出动的吗？它上次密集的来是什么时候？密集的来是十几年前，北韩不是拼命的核试爆，这边爆那边爆吗？那时候他拼命来哦，这 WC-135 最后干脆直接常驻在冲绳的加索纳基地。为什么？他就是要大气中，他最大的长处就是他一边飞行，然后呢非常的灵敏，他里面那个飞机上呢非常灵敏，所以马上就可以侦测到嘛。习近平不是在这次去到长途飞行，今年第二次继俄罗斯之后第二次到这个国外去参访嘛？他的南非约翰尼斯堡，他一路这样子长途跋涉到了以后，那么也见了南非的总统，也签了一带一路的这个合约，也接受了勋章。他为什么失踪？在最重要，他来就是为了参加这个所谓的经济工商论坛嘛。他失踪了，他没来。而且我跟你讲，人民日报、新华社跟跟央视，对不对？他们都没有，他们因为来不及改，所以习近平他们都以为习近平有参加亲自出席。你说习近平身体不好，有人这样说，还有人说1700多公尺有高山症，对不对？结果习近平出席了晚宴。我问你，习近平如果身体不好，他会去出席晚宴吗？所以啊，
事实证明，在那个时间几个小时之内，中共发生一件天大地大的事情，一定要最高领导人习近平去处理。而那个时间刚好要死不死，就是这个核潜艇发出这个所谓的相关的这个讯息不明，就是他们发生了不测，有可能发生不测的同一时间。所以你想想看，他们如果不是发生这个事情，为什么中共国防部不出来口诛笔伐的骂，然后习近平又突然间销声匿迹啊？那么现在最可怜的可能是这些潜艇里面的这些军人了。是，当然现在南海也非常不平静，而美国第七舰队他的汤马斯中将讲得非常凶，他说中国在南海定调是一个挑衅的行为，还有中国海警船向菲律宾发射的高压水柱必须受到挑战跟制止。话刚讲完，以前他们不是讲在仁爱礁有一个马德雷三号，马德雷三号的运补一直受到阻碍吗？话讲完以后，菲律宾的运补船就进去了。对，宝哥，话音落下，马上运补船就进去。但是，发生到底发生什么事情？过去每次要受到这个仁爱礁这个马德雷三号都会遭遇到，就像我们刚才现在看到的画面，大陆的军警也好，舰队也好，会挡在前面啊，就拦路虎啊。白色的是中国的，是这个。这种小不拉几的是菲律宾的补给船，对，补给船马德雷三号，那每次中国大陆都要阻拦，就这一次，怎么送进去了？后来往天空一看才知道，哦，因为这一次有人看照着，谁在看照？谁在看照？美国的 P8A 啊，美国的海神啊，海神在上面警示示警的、啊，所以当然了、啊，这一次中国看到这个状况不对，因为包括连美国都加入到这一次的状况，所以他就放行了吧。但是这一次菲律宾进去的时候，中国还讲说，我们是人道考量，我们弄了一个人道路径，我们让这个船进去了以后，是我们这个说宽宏大量，搞了半天挡了没？你还是挡了，来了三艘的这个所谓的海警船，你为什么后来不敢动了？上面有个 P8A， 对，而且他们还是爱要面子嘛，面子说什么？不是，是因为呢，我们基于这个人道考量才让你补给的，就后来被人家抓包吐槽说，影片，你挡也是有挡嘛，你舰队要闹也是有闹嘛，你只是没有喷水柱。所以 P8A 来了，对嘛？但重点就在于说，这一次美国加入这个状况不一样了，否则该追的、该挡的、该闹的，你全部都还是有闹。所以包括这个五角大厦新闻秘书，对不对？美国莱德他就出来讲，他说，这个对于相关菲律宾在主权的他们自己海域内的活动呢，我们都会密切合作跟支持，但细节我就不告诉你秘密，我就讲到这里。讲白了，这里是我的割头，这里的小弟是我在造的，菲律宾是我的，我在挺的。菲律宾有事就是我美国有事了。对，而且他用挺什么挺法，直接挺给你看，光明正大。过去大家讲有什么美日澳联合军演嘛，对不对？那个时候菲律宾没有加入嘛，他现在说没有关系，来菲律宾你直接来，而且来了就好了，项目更有趣，就是演练这种运输补给、海上护航的相关协作。而且澳洲派了什么两栖突击舰坎培拉号，日本呢派了五月雨号，还有一个了不起的准航母出云号，这时候也派来了。那你说澳洲更厉害哦，派的是空中掩护火力，是什么 F-35A， 对不对？全部大动作就是在演练。你说这个是现在正在演练的美菲澳的联合军演？对，而且演练项目有多针对，我直接念给大家讲。他演练项目叫做说，我们模拟了有一个国家叫做卡拉巴尼亚，卡拉巴尼亚，然后那个 C 就跟 China C 有点像。我们来模拟呢，他要入侵菲律宾相关的一个叫蒂尼亚岛的地方，然后呢，我们要进行反登陆、反作战，而且多刻意说这个卡拉巴尼亚的军服不是要穿红色的，红色的背着红色的旗帜，你看，就只差拿红旗，对，在红背中。只差没有五颗星星在上面而已嘛，所以这个针对性极强，他明目的就是在跟你讲，这次大陆我就是针对你在南海之间的骚扰跟侵略行径而来嘛。所以好，除了这个办这个活动之外，菲律宾你说国防部长、澳洲国防部长，大家通通都齐聚一堂站在这里，所以不只是这个P8A，他们连海上的浮板都弄来了。对，而且这个距离跟各位报告，距离仁爱礁其实相当靠近，仁爱礁就在他们这个军演大概往西的外海，就是这大概这样的距离。所以到底是针对谁，是为了什么而来，清清楚楚嘛。包括这次就连日本的航母出云号首次停在菲律宾那边，他就作证嘛，一直说来这个小老弟，包括美国小老弟就是我们造的。而且他们的自卫队司令官还说什么，我们来就是来对准中国，了解中国在目近的状况，而且在日本附近的海域
也可以看到类似的活动，所以显然大家同仇敌忾，不管是澳洲，不管是日本，不管是菲律宾，大家都受够了大陆在南海之间骚扰以及主权争夺相关的行径，在美国这样的靠山支持之下，大家要联合去抵制他们，并且所以你想说，现在美菲澳。但是连日本的船都来了，对，日本，你想想看哦，日本他们为什么会特别来？当然，你说，奇怪，这个海域上一个在南，一个在北，差别这么大，所以日本这个事情官特别讲到一个重点，就是现在不只是在菲律宾有发生类似的状况，在日本的近海，其实同样也有发生出同样的状况嘛，所以这叫什么？大家协同作战，今天我帮你，你帮我，明天水帮鱼，鱼帮水，所以未来大家连成一个协同的阵线。